员及天麟进士因涉嫌学术造假等一系列问题，持续受到关注。2月14日，北京回应称，该事件已正式进入调查阶段。同日下午，狄天麟本人在微博发文道歉，并申请退出北大博士后。2月13日，继博士论文被指大段抄袭后，狄天麟的硕士毕业论文又被爆出与演员陈坤的论文有八处重合。有网友评论称，也许狄天麟都不知道是抄袭的，根本就是别人在写的。不知之网，论文抄袭，找不到博士论文。